好，观众朋友们午安，感谢你准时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今天这个震撼的消息哦，其实今天一大早很多人在上班的时候都感受到天摇地动的。那我们今天也是特别邀请了也有包含了地震的专家来加入我们的讨论。先来欢迎一下这一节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公务员室郑春琪，大家好。台北市议员张思刚，大家午安。资深媒体人董智深，大家好。还有台湾地震科学研究中心首席科学家马国凤，大家好。好，我们立刻来关心一下哦，现在目前最新的伤亡统计，现在目前已经是有4死98伤，而且全台已经有933件的灾情通报哦。那我们今天算是特别报道，也会随时为大家插播有任何最新的一些灾情哦。那当然，大家最关注的就是今天在花莲这一边直接发生了严重的走山的情况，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则报道。崇德地震塌方，塌方，崇德地震塌方。整个山就像快要滑下来，民众拍下花莲崇德的山壁，烟雾弥漫，尘土飞扬。啊！我就跟你讲，我拍那边呐、啊。啊，这样啊，烫了，烫了山壁。啊，下壁的，你看呐、啊。都是你了，我怎样？吓到都要哭出来，因为连手机都快拿不稳。山崩塌真的离自己太近太近，原本出游的好心情都变成惊吓。7.2强震就在花莲。山峦之间都冒出白烟，各处崩塌不断发生，民众吓到车都不敢再继续开下去，就怕落石沿着山壁滚下来。一般民宅整个也被尘土覆盖，看起来宛如灾难现场。花莲就在正央，崇德尤其旁边就是山壁，空白画面可以看到崇德隧道口以南也都是碎石，山壁也逐渐脱落，落石都掉在马路上面，险象环生。另外从海面上来看，不止海水震荡不停，远处山壁也持续有落石坠下，沙尘暴逐渐朝海面袭来，惊险万分。余震还在持续，花莲陆续传出灾情，只盼能够平息，全员平安。TVBS 新闻林振宇文综合报道。好，其实今天呢，就是刚好发生在上班时段，所以非常多人在上班的途中可能卡在捷运上，卡在高铁上面，所以全台有感的这样的一个地震，让大家想到了921事件哦。当时921呢是这个晃了102秒，但是今天的这个强烈摇晃也是这样晃了1分钟哦。那当时我也是在上班的路途中，我就已经到了这个内科的堤顶大道，我真的是眼睁睁的看着眼前这样一排的内科的这种科技大楼这样子在摇晃，我就当下停下来车，我就想说我到底能不能前进，我真的很怕，不知道接下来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形，真的没有看过，就是在一楼哪怕在马路上面，有时候人家你在开车感觉是不会那么明显的，但是没想到是这样子的一个强烈的感受哦。所以你看到我们回顾1999年那个921地震，25年前，当时呢其实这个瑞士规模是 7.3， 然后造成了全台2415人罹难。那当然这一次我们目前这个中央气象局公布出来是规模 7.2， 所以现在目前这个伤亡人数还在持续的统计当中，所以包含了像是花莲整栋楼是连根拔起的倒塌，还有北滨路的幸福时刻的早餐店一楼店面直接当场消失，或苏花的这个大清水隧道的路基是完全这样子被掏空哦，还有中和的一个仓库它整个屋顶直接往下滑坍塌下去，环状线也出现了这个错位的情况。那刚刚还有一个最新的消息是说，就连花莲空军基地的8架 F-16V 的战机疑似都有受损的情况，然后紧急正在修复，要赶紧恢复一些战备。那这个消息传出来，当然大家觉得说，哎，
难道又是像921一般吗？但是目前大家的这个回忆起来，感觉好像这一次，因为这25年来，台湾有做了蛮多的改变，做一些地震的这种防范措施，在建筑物方面也都有一些加强，所以大家很希望说这一次的这个地震之后的灾情不要那么严重。外媒也持续在关注哦，包含了 CNN、BBC、卫报，还有一些这个相关的外媒，全部通通都在关注台湾现在目前的状况。那日本他们的预估哦，是现在从瑞士规模 7.5 上升到了 7.7， 但是我们的中央气象局还是维持 7.2 的这样的一个数据。那中央气象局是说，因为各国可能统计的方式不太相同，那现在呢看起来震源呢、深度是修正为23公里。那其实我们这个花莲的大地震，就连冲绳都感觉到了，他们的那霸机场紧急关闭，还有日航也取消飞冲绳鹿儿岛的一些航班。冲绳那霸机场的发言人就说，收到了海啸警报之后，所有往返那霸的航班也都已经改到了，所有的机场工作人员是紧急疏散到3楼，甚至还发布了一些海啸警报哦。在冲绳这边已经出现了30公分的海啸，现在各地都在这个统计一些这个会抵达的时间，在做一些预警跟预报了。这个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马教授，这次的这个地震哦，当然我们刚刚很紧急的请马教授来我们的节目当中。那大家现在很关心，在这个主震之后，其实一个早上真的震个没完，我们感觉像在秋千上面上班，就我们整个楼一直在晃，一直在晃。这状况会持续多久？那我们这几天我们应该要做什么样的一个防备措施、防患措施呢？是，一般来讲，对一个规模7以上的地震，规模6的余震，大概1-2周里面都会持续的发生的。所以后面的这些地震产生的这些冲击跟摇晃，我想民众应该会持续的还是会继续感受到，尤其是在高楼的朋友们。所以当然现在最重要的准备，当然就是说，如果你住在高楼的话，你的东西要固定好。地震来的时候，就是我们现在的很多演练，就刚刚主持人提到25年来我们到底做了什么。我想做的最多的就是防灾演练。防灾演练这部分在教育上面如何你保护自己找一个安全的地方。所以对规模6以上这些余震，可能后续民众必须要准备的就是这一部分，固定家具保护自己。那如果说这几天比方说可能家里面已经出现了一些裂痕啊，像我自己家里面，我是整个我们家的热水器完全就这样砸下来。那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还能够比方说这个屋子出现了哪些讯号，我们可能不宜再继续待这边，只是做什么防护措施，搞不好已经是不宜了。对，那部分当然要让土木技师，那是专业的做鉴定，建物的鉴定。但就说这25年来我们做了很多这些防灾的演练，其实我们现在正在推的另外一个工作，只是目前还没有全台湾在执行的，就是在建筑物内部放地震仪。因为现在的仪器已经越来越便宜，就有点像 IoT 的概念，我们有很多 sensor 可以放在 building 里面，所以呢平常一些小规模的地震，我们大概就可以了解说这个建物本身的反应的频谱是如何。所以如果这个一个比较大规模地震发生之后，不幸的有一些龟裂或者一些建物受损的时候，理论上在讯号里面会有一些变化，所以我们就可以包括现在用的 AI 技术，我们可以过去台湾可能假设我今天摆了仪器之后，10年来得说的记录，这次地震的记录如果跟过去10年有很大的不同，就暗示这个建物可能有受损。那他如何来判断受损程度有多少，那当然要法规的问题，要技术规范。所以这是我们目前正在推，但是其实执行上面还在努力的推动当中，就是但有这个机会也是让民众知道说，现在的仪器越来越便宜，现在的资料资讯 AI 的技术越来越成熟，平时就开始收集这些资料的时候，当不幸的大规模地震发生，我们就可以有效的在短时间之内告诉民众你现在 的房子是安全或不安全，就是简单说我们会说是绿黄红这样子的讯息，可是它要靠收集资料，要靠地震科学跟地震工程这些专家一起来拟定。
那我觉得这是未来推动的方向，因为这是20年来等于说921之后最大的一次地震哦。是，我们可以判断说今天就叫做主震嘛，还是说有可能过两天会出现更大的主震，今天变成了一个前震这样？这个必须说我在科学上没有办法做直接的论断，因为熊本地震跟东日本大地震这样讲，但我怕民众 会稍微紧张一点，但是东日本大地震它就有2-3个规模7，后来一个更大的，所以在学理上面我们没有办法直接判断它就是前震还是主震、嗯、但是根据台湾的经验值，就是我们100多年来地震资料的经验值，这个地震规模 7.2 甚至能量规模到 7.4 应该就是主震了、嗯、哼哼，但是大自然有时候会给我们一些意外，只是就说我们就是如何准备得更好。好，教授，我想再问最后一个问题，因为网络上面大家有很多流传，比方说你的墙壁出现什么样的裂痕，你就必须赶快先暂时不要住这个屋子，有没有这个比较明确的建议？因为我相信今天看到很多人已经 po 文说家里出现了裂痕。对，但这部分所谓的地震工程技师他会更准确的去判断，但基本上如果你有看到 S 型的，就是剪力墙已经受到破坏的、哦、你如果看到现在我们当然在推动防灾，已经很多建物在做防灾的就是都更啊，或者是建筑规范提升，所以你会看到我们放很多那种 X 型的建物、嗯、那就是在主剪力墙、嗯、所以如果你现在房子没有做耐震，然后你看到一个 X 型的剪力墙的破坏、嗯、这代表你的建物应该是受损了，但当然专业还是要请土木技师来做专业的鉴定，那我想我们国家其他的单位应该有开始做这方面的规划。嗯，好，我们谢谢这个教授给我们一些初步的建议，就是如果出现 X 墙的话，你可能这一两天真的要提高警觉，不光是继续住在里面把东西放好而已哦，可能要赶快请教一下专家。那紧接着我们再来看一下哦，因为很多人在讲说今天早上怎么没有收到警报呢？难道变成了国家级的边缘人吗？看到赖清德他的 po 文哦，讲说哎，早上在7:58的时候有发生这样的一起地震，就下面的网友们民众通通是来留言，就说哎、欸，奇怪了，怎么中国大陆发射一个卫星这个警报响得很大声哦？那难道这样的一个地震消息还不比这样的一个发射卫星的消息值得发国家级警报吗？那连 PT 上面大家都灌爆说超大地震竟然没有警报，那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呢？难道我们是国家级边缘人吗？还是什么怎么意思呢？去他的面线部，我就在骂这个数位部到底在做什么事情。那这个气象署哦，他们就讲说因为一开始预估震度很低，没有达到这个警报的范围，换句话说我们其实有预警到说会发生地震，但是完全没有掌握到这次的震度会到 7.2 这么大哟，所以才没有发那么多的地震。可是王定宇在这时候又告诉你说哎，奇怪了，他有收到这个地震的这个预报呀，好像讲说哎，你们不可以出来批评这个政府没有发警报这件事情哦，所以很多人不以为然。那还有非常多人最近这一两天可能好像可能会受到影响，就是中华电信的 5G 的基地台有172个都受损，所以如果你是 5G 信号的话，现在恐怕只会掉到剩下 3G 而已哦。这都是一些陆续传出来的灾情。这我们紧接着来问一下郑老师，有关警报，我看了内政部长林佑昌的解释是这样，他说第一时间呢，电脑就会进行各种各样的试算运算，那因为没有达到所谓的灾害的规模，所以他就没想。这个说法说的等于是没说一样，但是台湾大多数的老百姓都觉得这次非常非常大。有时候我以前有说过一两次没有这么强，那叭叭叭都响起来了，那为什么这次没有？所以做一个主责的林佑昌这样一个说法，说什么推给电脑，然后试算没有达到一个预报的标准，说真的不太有说服力了。那如果再加上一些政治的考量，那以前为什么选举前没事也要来警报一下？所以有人就开玩笑说，那有什么要警报呢？因为民进党的政权很安啊，他没有政权的危险，他为什么要想警报呢？这当然是非常枯手的啊。不过你刚刚看看刚刚我们在花东那个地区，我们在台北已经有感到震撼，可是如果看到因为现在的科技的发达，我们活生生看到山崩没有到地裂，那个场面是很惊人。你看到那个房子的这个塌下来，附近的人吓得要死，我们就可以感受到灾害带来的一个灾难。这个时候大家都应该啊，怎么样尽可能的让灾难能够减缓，不要在这个浪费很多存折。所以像王定宇这个第一时间就要出来在这边，何必呢？我看到赖清德包括蔡英文都只是说大家赶快要救灾，那
林佑昌也是稍微这个歪变一下，都不敢出来公然这样袒护，像这些都是制造各种各样的一个灾难。不过，我是太平盛世，如果碰到这个事情，大家都会慌。我还记得那一次的九二一，说真的，台湾以前在那个阶段之前啊，虽然有社会各种纷扰，像我们都去搞社会抗争，可是总体是觉得向上的，啊，是平安的，这个社会是啊进步的。所以那个九二一地震来的时候，整个就觉得说，好像天翻地覆。整个过去的旧世界好像被改变了，那么这几年政局越来越乱，那更不要讲最近世局是非常的混乱，两岸这么紧张，所以这种地震来的时候，我们都不应该迷信，可是人难免。你看，我看就有人在讲说，好像以为是中国那边打过来了，以为中共已经那吓得要死了。我看到网络上有人在这样报道，那就表示说你心里有这种恐慌，自然就这样联想。那第二个当然就是说。那么在面对不确定的时候，都会问说：“我这种天灾地变到底有带来什么信息？”我看到说什么龟山岛的那个龟山的岛的头段了、啊、哦，我就说遭到不妙了，因为龟山是个非常重要的地理位置，也是风水很好。还好后来那个在那边旅游的澄清说没有没有，是有一些土石崩塌。你看像我这种人都在解读说这一次的地震，特别是我这么政治敏感的美国的 AIT 的罗森伯格在这里，他今天去见。早上去见韩国瑜，是不是他要见面之前，韩国瑜说你冒着地震的风险来见我？我才真的是说，这个地震，罗森伯格跟我们的民意代表的头立法院长见面，下面有没有什么让我们觉得应该警觉的？真是希望啊，还好金门不要涉及了，炮击已经减少，但是这个地震还是提醒我们，兵凶战危，切莫乱搞。好，我们来帮这个环状线稍微澄清一下。我们刚刚这边有讲到说，好像这个战梁柱错位哦。那刚刚这个新北的这个环状线这边，他们有提供了一些回应，他们就说这个是偏心柱的设计哦，所以他们现在也在勘察一下当初的设计图，然后来比对一下到底是错位呢，还是原本的设计就是如此哦。所以现在还在做后续的确认当中。好，紧接着我们来问一下四刚哥，四刚哥怎么看？哦，早上还有另外一个假消息啊，就是突然说花莲的宣布他停课停班之后，有一阵子突然传出说，说新北对对对也停班停课，那这个假消息，哎，坦白讲就是个慌，让人心。慌张嘛，因为想说如果新北都要停班停课，是不是有相关的灾情特别的严重？后来还好，新北市政府就马上出来澄清说这个是个假消息。但是你看以前政府啊，常常就说认知作战啊，打假消息啦。我觉得这个新北的这个停课停班的这个假消息，我觉得政府要认真查一下。如果说这个样子被面临到一个灾难天灾的时候，有这样的讯息传出来，事实上会让人心的更浮动，对，会有很多的想象，是不是有更大的灾害出现？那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新北不能够就坐在那边，就只是澄清之后就没事，要追到底，要追到底。第二个，这个当然现在不是谈怎么这个去做一些政治口水战的时候啦，但今天大家同样疑问就是。我们自己在台北的家里面的感觉是地震很大，对，为什么没有受到任何的提前的警示？你像之前一些比较规模比较小的地震，大概都会收到一些讯息，都会收到讯息。那更何况不要说去年选举的时候，没的事情他也给你发个简讯。但像这个时候，那为什么以这个标准，他却判定说不会没有影响到很大，不会造成很大的伤害，所以没发简讯呢？我觉得这个部分可能要去理解一下，去追一下，否则的话大家花这么多的经费，这么多人力去做这样的系统出来，到时候该他觉得说该要有一些预警的时候，就诚如我们的大委员讲，提前一分钟都很好啊，提前一分钟搞不好就可以把很多的事情跟大家刚提早的去做撤离。我觉得这事情要追究，追的倒不是说怎么政治责任的问题，而是说到底我们的气象署你怎么判断的问题，你的专业判断到底是放在哪里？为什么连我们的赖清德甚至这个陈建仁院长都说他不知道他的判断标准。对，所以国家级警报，如果该发的不发，不该发的发，就是这个卫星当飞弹发，然后就会让大家一直在减损对于这个国家警报的一个相信度哦。我们来问一下董哥。我今天问过所有的朋友，好像没有人收到国家级警报、地震的警报没有人收到，好像现在看到只有王定宜收到。对，这个实在很奇怪，就是我们好像化外之民还怎么样，还是只有立法委员会被通知？那这个我觉得很多民众一定对这个非常不满，花那么多的钱，当然地震是不一定能够说有这种警报你就可以
防范多少，但是至少我自己先知道嘛。我如果被压死，我也知道我是被地震压死嘛。其实我觉得这一次的地震哦，虽然说是九二一以来最大，但我觉得非常幸运。我自己的感觉，因为我过去跑九二一，跑很多地震的新闻，因为它没有在都会区，啊，造成死亡，啊，大家记得那时候马政府要跟蔡政府政权交替之前，嗯，台南也发生一个很大地震啊，那个叫我们叫美容大地震嘛，啊，光一栋大楼死了115个，啊，那赖清德当市长，但是啊，那时候交接的政府是啊张善政，张善政马上派所有资源下去，所以赖清德是感动的要死，自己带一堆人到行政院来感谢已经要政权轮替的张善政，给他一个匾额写德为善政，我印象非常深刻。那大家哦，当然印象最深的就是九二一台北的灾情，那时候我在当记者，哦，春吉在当劳工局长，哦，在马政府时代，我们那时候也去采访救灾，也是看了很多生命的流逝，叫一个一个抬出来，但是也看到了生命啊被救起来。六天的东兴大楼还救起一对兄弟，对，那很感动了很多人了。所以我是觉得说哈，当然天有不测风云，但这次没有这些都会区都没有让大量的房屋倒塌哦，我觉得哦大家要替我们花莲的朋友着想，因为花莲最近的新闻就是。哦，韩国瑜联署就说我要盖花莲的，哦，高速公路嘛，哦，然后啊，哦，不，高速铁路，高铁，哦，高铁，然后诶，有一条路是希望走南投这边可以哦，通到花莲啊，哦，这是韩国瑜提出来的一个政见，哦，立法院长提出来，那我觉得说大家来正视，因为花莲的朋友其实很多，哦，他们东部很多人很不方便，嗯，那。过去要建这些东西，舆论都是一面倒的，都主张不要盖，嗯。我是一直主张要盖，大家可以再思考一下。嗯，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忙回来。